台长告诉大家一个小笑话，在欧洲有一个记者对刚刚发生的一架飞机失事采访一位老妈妈。这位记者说：“这位 lady， 这位大妈，你对飞机失事是怎么看的？”结果这个大妈说：“飞机失事是正常，不失事那是不正常的。”接下来记者又问了：“请您说一下，航空公司和红十字会有什么区别呀？”老妈妈说：“一个要钱，一个要命。”接下来这个记者再问他们：“那么他们的共同点是什么呢？”老妈妈说：“都不要脸。”虽然是一个笑话，在西方流传很久，台长告诉你们，人认识别人容易，认识自己很难。人总是认为自己是完美无缺的，所以眼睛总是看着别人的缺点和错误，所以你经常看着别人缺点和错误，你就看不到自己身上的错误和缺点。